独特六角形纸盒包装，大人小孩再熟悉不过这解馋的儿时饼干小熊饼干。家庭号驶入大包装要多少钱？150差不多，100-200-130159。会问价格不是没原因，因为有民众发文附上比对照，说十年前买小熊饼干，当时特价一盒是98元，但十年后特价时段同样的大小却要163，大叹物价回不去了。跟以往比较起来，当然是涨幅会比较大一些。以前可能会可以买2盒，那现在可能变成说只能买1盒了，是差蛮多。可是毕竟过了10年嘛，然后物价也都有上涨，而且小熊饼干是好吃的，所以我觉得160几块还可以接受。虽然有人说要便宜的价格，其他通路还是买得到，但就是得碰碰运气。这些儿时零嘴，十年前后变化多。捏碎面块加粉，摇摇摇，经典零食科学面，过去一包曾经有5元价，曾历经到6元、8元，到现在一包10块钱。七七乳加巧克力价格也多变，30年前才5元，之后一路涨10元、11元、12元，到至今得要15元。之前的薪水也是从90几块涨到现在啊，所以你的薪水如果有涨，它本来这些物价也会跟着涨，价钱不会太考量，主要是自己想吃什么。想抗涨，不少人干脆用网购，但虾皮却宣布，为了因应市场机制，9月1号后店到店的运价要从29元调涨成39元，涨幅近35%。万物皆涨的年代，挑战民众荷包。三立新闻周冠蔡春琪台北报道。